由于在言情世界做男二时接二连三掰弯男主，我被罚去一篇耽美校园文当路人甲。为了挽回声誉，我尽职尽责扮演着默默无闻的书呆子，攻受恋爱的背景板。任务顺利进行，我却意外被人推进泳池。好不容易游出水面，我一把撩起长得遮眼的刘海，发现岸边围着一堆人。校霸主角公蹲在池边，目光灼灼地盯着我。原来你长得这么好看呢！周一清晨，我作为阮云在家中卧室醒来，轻车熟路地摸过黑框眼镜戴上，走进浴室。镜子里的少年身材瘦削，面容被凌乱的头发和眼镜挡了大半，不起眼到扔进人堆里，立刻就会找不见，非常符合校园文路人甲的人设。我信心满满的准备出门，被系统叫住。等等，我问，怎么了？系统，校服不是有长袖的，你去换那个。我莫名其妙，为什么？现在可是夏天。系统，禁止露出锁骨和手腕，不然扣分。我神经，换衣服耽误了10分钟，再出门时间就有些紧张。我往小区外的公交车站赶，突然瞥见前面独栋别墅的庭院里走出来2个男生，两人身高都很优越，十分有帅哥的氛围。我不由多看了几眼，然后震惊地发现，这不是主角公和主角受吗？还没来得及问系统是怎么回事，就听主角公陆行耀吼道：“我警告你，对我妈放尊重点。”钱维神色淡然：“我挺尊重的，我只是没你那么虚伪，明明只见过我爸2次，偏要装熟。”陆行耀恼羞成怒，一把抓住钱维领口：“你他妈别不知好歹！”哇，离得好近，感觉下一秒就要看对眼吻上了。他俩在学校是死对头，却因为父母的缘故即将成为兄弟。我刚穿过来就撞破这个大秘密，属实有点背晕。我低下头，贴着墙快步走过，祈祷着不要被注意到，同时在脑内质问系统：为什么我会和主角们住同一个小区？刚才出门你怎么不提醒我？系统，路人甲没有具体的背景设定，住处都是随机分配，分到别墅你就偷着乐吧，要不然你跟住桥洞那兄弟换换。算了。这时我身后传来一个暴躁的声音：喂！我置若罔闻，步伐纹丝不乱。喂！前面穿长袖那个。我闭了闭眼，慢吞吞地转过身，畏缩地看过去。陆行耀松开了钱维，皱着眉看着我，满脸桀骜不驯。你是正德高中的吧？陆行耀和钱维这2个文里最帅的男高站在我面前。陆行耀霸气外露，张扬夺目；钱维光滑内敛，冷若冰霜。截然不同的2个人，光是站在那里就性张力拉满。陆行耀盯着我问：你刚是不是听见了？我推了下眼镜，茫然道：听见什么？陆行耀一脸狐疑。旁边的钱维整理好凌乱的衣领，全程一个眼神都没分给我，淡淡丢下一句：别说出去，然后便径直经过我走了。陆行耀一脸晦气地看着钱维的背影，骂了句：装什么逼。随后他的目光落到我身上，走过来拎起我书包的提手，轻松强迫我转了个身，不容分说道：防止你乱说话，我亲自盯着你。我眨了眨眼睛，欲哭无泪。我被陆行耀压犯人似的压着走到车站，上车后只有一个空位，我被陆行耀拎过去坐下，还没坐稳就被他的书包砸了个满怀。帮我拿着。他站在我座位旁边，抬手轻轻松松握住上方的栏杆，大概是有烦心事，脸色不大好看。少年人的身材纤长挺拔，纵使姿态散漫，在摇摇晃晃的车厢里吐也像一株挺翠的青竹。由于姿势被带起的校服衬衫下摆，隐约露出一截精干的腰腹，简直青春勃发，非常赏心悦目。车厢里所有人都在悄悄打量他，偶尔有目光落在我身上，也只会感慨，都是高中生，怎么差别这么大？我心如止水，想着到了学校，陆行耀很快就会发现我根本没有传八卦的条件，到时候便不会再注意我，我便没再把眼下的小插曲放在心上。看着窗外的街道发呆时，头顶陆行耀突然问：你穿长袖不热吗？我抬头看他，长得遮眼的刘海随着动作微微朝2侧滑落，视野里陆行耀的脸清晰了些。我和陆行耀都是一怔，我连忙低下头推了推眼镜，还好。陆行耀皱眉道：你后背都湿了，你还好意思说？刚才为了跟上你的大长腿，我出了一身的汗。我还没回应，系统突然道：我应该向主神空间申请调整一下你的身体数据。我为什么？系统，你太瘦了，背后肩胛骨很明显，路人怎么能有蝴蝶骨呢？这不合常理。我已经习惯了系统时不时发神经，闻言直接无视掉了。穿着汗湿的衣服多少有些不体面，我往后靠了靠，挡住陆行耀的视线，同时仗着内向寡言的人设没再搭理他。很快到了学校，刚接触到车外的热空气，我就打了个喷嚏。陆行耀发现我们是一个班时，显得很是意外。早读快开始了，班里坐满了人，他一进门就吸引了所有人的视线。我趁机溜到自己角落的座位上，拿出语文课本，迅速投入角色。没读2句，眼前一黑，一件衣服从天而降，兜头罩住我。我一脸懵的把衣服拉下来，歪了的眼镜都没来得及扶，就惊骇地发现教室里安静下来，所有人都转头看着我。罪魁祸首陆行耀站在教室后方的储物柜前，不羁地冲我一抬下巴：去换。我手上拿着的是一件白色短袖 T 恤，棉质面料，手感干燥柔软，还能嗅到淡淡的薰衣草清香。大概是陆行耀用来打球后换的。教室里充斥着窃窃私语。阮云，他什么时候跟陆行耀熟了？书呆子一个，成天一句话不说就知道学习。陆行耀看上他啥了？哎，他头发干嘛留那么长？眼镜一戴都看不清人长啥样了。他要长得帅，还用遮遮掩掩，肯定很丑。操，好嫉妒！我也想穿陆行耀的衣服，凭什么他都可以我不可以？操，我也想穿。陆行耀显然对我在班里的角色有了认识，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。我的大脑飞速运转，最后得出结论：当众拒绝男主这种桥段绝不应该发生在一个路人身上。思及此，我对陆行耀说：谢谢，然后便直接拿着衣服去了厕所。早读铃已经响了，厕所里一个人也没有。
我放心大胆地站在洗手台边换衣服。我把扣到顶的衬衫扣子一一解开，将汗湿的衬衫脱下来，裸露的皮肤微微潮湿，在白炽灯下发出莹润的光泽。刚把胳膊伸进陆行耀的白色 T 恤里，突然听见隔间门打开的声音。我一愣，赶忙把 T 恤往头上套，视线被遮挡的2秒钟，厕所里什么声音也没有。我猛地钻出来，鼻尖骤然嗅到空气中淡淡的烟味，匆忙拉下 T 恤下摆。我转头看去，那边开着门的隔间，钱伟手扶着门，长身玉立，一动不动。他的目光缓缓从洗手台前的镜子移到我身上，清冷的脸上表情有些凝滞。我忐忑地问系统，他刚才是不是在偷摸抽烟？他这眼神不会是想灭我口吧？堂堂学生会会长私下里竟然烟酒都来，我真的知道的太多了，我也不想的。系统说，你眼镜没戴。我手忙脚乱地拿过洗手台上的眼镜戴上，在抬眼时钱伟已经收回了视线。他走过来，在我旁边弯腰洗手，然后扯了张纸，慢条斯理地擦干。我不会说出去的，我主动说。他瞥了我一眼，淡淡嗯了一声。他将手里卫生纸揉成一团，准确投进垃圾篓，而后便信步离开。虚惊一场，我松了口气。我转脸看向镜子里头发凌乱的自己，丑丑的，很安心。我悄悄从教室后门回到座位。早读期间还不停有人朝我看，后面就渐渐没有了，像是属于主角的追光短暂照到我，现在又重新变回暗淡的背景板。我松了口气，安安心心一边听课一边走神，漫无目的的思考中午食堂都有些什么菜，充分享受着身为路人甲从他人目光中豁免的自由。课间休息时前桌在聊钱维和陆行耀的八卦。校园文里总少不了科主角攻受的 CP 粉，何况本文是暴躁校霸、高冷学霸的经典搭配，叠加死对头、伪骨科等热点元素，简直话题度拉满。有人昨晚在一家人均2000人民币的 Fine Dining 餐厅遇见他俩了，小情侣人前互看不顺眼，人后偷偷约会，磕死我了。偶遇的姐妹说他俩身边好像还有长辈，两个人一边装不熟，一边用眼神做爱，超缠绵。这么快就见家长了，不愧是我的 CP， 下一步直接送入洞房。推导过程全错，但结果是对的，你们 CP 粉有点东西。中午去食堂吃饭，我找了个角落的空桌独自进餐，坐下才发现钱维就坐在不远处，被一群人围在中间。想来他也不会注意到我便懒得再换位置。刚举起筷子，桌上哐哐撂下几张餐盘，眨眼间我就被陆行耀和他的同伴包围了。见我一脸呆滞，陆行耀拿2根手指隔空戳戳自己的眼睛，又戳戳我。吃你的！我顿时感觉碗里的鱼香肉丝都不香了。沉吟片刻，我放下筷子，推了下眼镜，看着他道：陆行耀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啪啪啪，桌上响起好几道筷子掉落的声音。陆行耀一脸吞了苍蝇的表情。你他妈胡说八道什么？我用书呆子特有的较真语气道。坐公交车时你给我让座位，我衣服汗湿了，你把自己的衣服借给我替换，现在又主动和我一桌吃饭，这不就是喜欢吗？可是我不喜欢男生，你还是早点放弃吧。周围人纷纷朝陆行耀露出震惊和怜悯的眼神。堂堂校霸竟然被一个其貌不扬的书呆子拿捏了。众目睽睽之下，陆行耀面红耳秃，赤哑口无言，最后恶狠狠地瞪了我一眼，抓起盘子走了，背影看起来有点落荒而逃的意味。他的同伴也都急忙跟上去，临走朝我投来复杂的一眼。你小子有点东西。我提起筷子继续吃饭，对周遭打量的视线视而不见。小说世界是围绕主角转的，没有主角，这些注意力很快就会消失。系统，你刚是不是故意恶心陆行耀？人家好心借你衣服穿，你这样有点没良心了。良心重要还是任务重要？系统，任务，那不就得了，不能再让他给我加戏了，那是另外的价钱。系统，落在我身上的目光中有一道格外强烈，我忍不住抬头寻找，却一无所获。下午，隔着一整个教室，陆行耀不停朝我发射死亡视线，我专心学习毫无反应，气得他吹胡子瞪眼。课间，前桌女生把新发的试卷重重拍到我桌上，我放在桌边的笔一下被震到了地上。她愣了一下，对不起。没关系。我弯腰把笔捡起来，因为动作眼镜滑下来一点，起身发现她还没转过去，我推了推眼镜。还有事吗？她看着我，不知怎么脸突然红了，磕磕巴巴地说：没事。说完便匆忙转了回去。晚上没有晚自习，一放学我便回了家。洗完澡，我把陆行耀的 T 恤扔进洗衣机，等待期间顺手把作业写完，然后拿着钥匙出门去便利店里买盒饭。天已经黑了，小区里路灯亮着，晚风中夹杂着丝丝缕缕花香。便利店灯光明亮，我挑好东西走去结账。收银台前站着一个眼熟的背影，是钱维。要命，这都能遇上。刚想躲，钱维回首望过来，我只好硬着头皮走过去。好巧。他了一声，瞥了眼我手上。他把一包烟放到台面上，指着我手里的盒饭，对收银员说：一起结。走出便利店，我拎着袋子慢吞吞地跟在钱维后面。路过小公园时，他转头说：这边。吃人嘴软，我跟了上去。这个点小孩子都回家了，秋千架空着，公园里一个人也没有。我坐在秋千上，安静地吃我的麻婆豆腐盖饭。钱维靠在对面的乒乓球台边抽烟，隔着夜色和飘升的烟雾，他的神情并不分明。我却有种孤独迷惘的感觉。父亲要和一个陌生人组成新的家庭，他感到无所适从吧？啊，忧郁的美少年，还挺下饭的。你家没人做饭吗？钱维问我。我点点头。我爸妈2年前车祸去世了，现在我一个人住。一句话就把本来想套话的钱维干沉默了。钱够用吗？他问。还行，有信托分红。哦。他一根烟抽完，我饭也吃得差不多了，把垃圾统统收进袋子里。钱维不知从哪里摸出颗糖，在嘴里咬得咔嚓咔嚓响。我听不了这声音，身上起鸡皮疙瘩，忍不住皱眉道：你能别这么吃吗？他闻言停了一瞬，然后继续我行我素，盯着我的目光里带着点挑衅。
我服了，捂住耳朵就想跑。经过他身边时，被他一把拽住胳膊。我刚转过头，他就朝我压下来，含住了我的嘴唇。我倏然睁大眼睛。之前的几个世界，总是在我以为剧情在正常推进的时候，男主们突然一下就崩坏了，或高冷禁欲，或温文尔雅的男人突然一下就变成了发情的公狗。结果就是女主丢掉失格的男主独美，而我任务失败，还被疯狗纠缠，不得不假死脱身。不久前，我刚从上一个世界男主床上原地去世，没想到事情这么快又重演了。钱维嘴里一股薄荷味，骨节分明的大掌扶上我的腰，掌心的温度烫得我浑身一颤。我用力想推开他，头往后仰避开他的吻，他立刻收紧手臂，紧紧箍着我的背，顺势开始舔吻我的脖子和锁骨。那股熟悉的痴缠劲儿搞得我头皮发麻。我心如死灰地对系统说：“又崩一个，强制脱离吧。”系统，你就不怕给他留下一辈子的阴影？我呢？我被性骚扰了，你看不见啊？系统沉默一会儿，说：“目前任务还不能判定为失败，无法强制脱离哦。我 NTM 只能靠自己了。”我抬脚狠狠踢了一下钱维的小腿，他顿时吃痛松开了我。我往后退了几步，怒目而视：“你神经病吧？”钱维盯着我，黑眸在夜色里亮得惊人。他手往后撑在球台上，姿势舒展，淡淡笑着道：“你跟我过来的时候，不知道会发生什么吗？竟然倒打一耙，这渣男味都跟之前那些神经病男主如出一辙。”我怒火中烧，我是因为吃人嘴软，没好意思拒绝你。他促狭的笑了一声，我一下就意识到不对了，但是已经晚了，确实很软。夜色里，我的脸红得冒烟。我强作镇定，冷笑道：“我看你是真饿了。”钱维气定神闲：“那倒没有，我吃得很好。”我白眼一翻，扭头就走。很快，身后就坠上一道不紧不慢的脚步声。仔细听，能听出一脚轻一脚重的。我刚觉得有些解气，后面的家伙慢悠悠开始说疯话。好奇怪，总觉得刚才不是第一次吻你。我气得加快速度，把他远远甩在后面。路过钱维家门口，我没停留，里面有人喊了一声：“姓阮的！”我转过头，陆行耀气势汹汹地从院子里走出来。真是冤家路窄。陆行耀挤不到了近前，一副兴师问罪的架势。他的目光突然落在我嘴唇上，脸色一瞬间有些茫然。你嘴怎么肿了？过敏了？这家伙跟钱维比起来，简直是一张白纸。我心中顿感怜爱。既然任务还没失败，剧情还是得继续维护。我搪塞道：“晚饭吃太辣了。”话音刚落，身后传来一声短促的笑。我面无表情，头都懒得回。陆行耀看见钱维，脸色顿时黑如锅底。他皱着眉问我：“你刚才跟他在一起？”我呀了一声，胡说八道道：“他犯贱被人揍了，我见义勇为来着。你快扶他进去吧，再晚点该落下残疾了。”我说完便走，没理会陆行耀满脸疑惑。走出200米外，脑后灼人的视线才消失，恹恹的回到家，躺在床上。我思索良久，对系统说：“不对劲。”系统静了片刻，问我：“什么不对劲？”我：“都这样了，任务还不算失败，判定系统是不是出 bug 了？”系统：“有可能，我向上面反馈看看。”我：“还有一种可能，我的角色其实不是路人甲。”脑内一瞬间传来紊乱的电流声，迅速被按下去。系统：“刚收到主神空间的召唤，我离开一会儿。”这就顿了。看来我猜对了。深夜，在我熟睡的时候，正德高中的学生论坛正热火朝天，首页飘着今天中午发布的一条帖子：和试图拆我 CP 的普信男不共戴天。楼主在里面痛骂名叫阮 X 的男生，竟然意淫陆行耀喜欢他，还自说自话，当众拒绝陆行耀，气得陆行耀拂袖而去。钱维当时就在现场，全程对阮 X 怒目而视。底下一堆 CP 粉跟帖，也不看看自己什么样。How dare you！ 本来以为只是个单纯内向的书呆子，没想到是个自恋狂。陆行耀是钱维的 ，A C V Q， 记住是为爱。太多人看热闹，没人注意到楼主在下午第3节课后发出的一条回复。我去，那谁眼睛底下好像是大帅哥，不确定，再看看。第2天上学，校道上不少人都扭着脖子往后看。我莫名其妙，转头看了眼，发现陆行耀和钱维像两个互吃的雌棋，一左一右走在我后面。陆行耀插着兜，一脸散漫不羁；钱维校服一丝不苟，神色冷清。呵，两个装逼犯谁也别说谁。我收回视线，继续往教室走。进教室时，顺手把装了 T 恤的纸袋放在了陆行耀桌上。今天有游泳课，我本来打算请假，体育委员说，你就算不下水，最好也在现场观摩，不然我不好跟老师交代。我不想为难他，答应了。学校有室内游泳馆，标准的50米游泳池，除了上课还能举行小型比赛。到了才发现是2个班一起，钱维他们班也在。我穿着校服坐在池边的椅子上，看着蓝色的池水。其他人在更衣室换好泳装，三三两两走出来。耳边的人声突然热烈起来，我偏过头就见陆行耀朝我走来。他穿着一条黑色的过膝泳裤，年轻的躯体一览无余，修长有力的手脚，胸腹的肌肉线条流畅美好，肉体盛宴，赏心悦目。流口水了，我下意识抬手，抬到一半反应过来，陆行耀哈哈大笑。我无语的看了他一眼，他收了笑，挠了挠鼻子，问：你怎么还不换衣服？你离我远点吧。我说：不然大家真要相信你喜欢我了。他沉默了一下，脱魂不吝地说：让他们说呗。我诧异地看着他，这时他后面传来一声：让让。陆行耀不爽地转过身，钱维穿着校服，看也没看他，走过来在我旁边坐下。陆行耀当即皱眉道：你他妈怎么也不换游泳衣？钱维直接把左腿裤管往上一拉，露出小腿上一片吓人的青紫。残了。他淡淡道。没想到昨天那一脚踹得这么严重，我顿时有些心虚。陆行耀嘲讽道：谁让你犯贱？钱维说：确实。老师吹了声哨子，陆行耀最后瞪了钱维一眼，跑去集合。
2个班的人排成2列，2人一组下水练习。陆行耀明显很擅长，泳姿熟练优雅，快人一大截。我远远看着他们出神，耳边钱维问：“你会游泳吗？”“会啊。”我说，但是不敢。为什么？有点怕水，我在家都不敢泡澡的。这是实话，我怀疑我在原生世界可能是淹死的。我用开玩笑的语气说的，但钱维没笑，静静看着我。就在陆地上生活一辈子也不错。继陆行耀上赶着之后，又和钱维搭上了话，我已然成了众矢之的。卧槽，这书呆子到底有什么魔力？男神们怎么前赴后继的？就算要拆我 CP， 就不能换个帅点的来吗？我的眼睛，风头都让他出镜了，真是碍眼。我对此一无所知。下课时，所有人过去集合。走了。我对钱维说。我自顾自穿过乱糟糟的人群，往自己班那边走。不知不觉被挤到了泳池边上，池水漫出来，打湿了我的鞋，我感到有些不适。这时，旁边冷不防有人撞了我一下，我一下失去平衡，扑通一声掉进了泳池里。水很深，口鼻骤然呛了水，我心里一慌，恐惧漫上来，四肢开始不听使唤，身体往下沉，水面的光亮变得无比遥远。惊慌失措之际，突然有一些画面电光一般在我脑中闪过。一个长得很像我的人，穿戴着潜水设备，轻灵地穿梭在海底的珊瑚群中。氧气设备故障，那个人在拼命游向海面的过程中窒息而死。冰冷的太平间，一个西装革履、面容冷峻的男人在我的尸体前跪倒，面色惨白。悬崖边，男人抱着骨灰盒看着落日，最后一丝光线收敛，他纵身跃入海中。我蓦地想起，我在原生世界有一个非常相爱的男朋友，我们在高中时一见钟情，考上了同一所大学，毕业后买了一所大房子住在一起。每天早上叫醒我的不是闹钟，是他的吻。像所有情侣一样，我们也会吵架。我出事那天，我们因为什么事大吵了一架，我跑出去散心，在潜水时出了事故，我的手脚不自觉停止挣扎，心脏像被一只大手攥住，又酸又痛，眼泪融入池水中。那么爱的人，我怎么就把他忘了呢？我刚落水，立刻就有一道人影跟着跃入池中。钱维不顾腿伤，奋力游向我，拖着我的手臂将我带出水面。上岸后，我趴在地上剧烈咳嗽，钱维拍着我的背，焦急万分。我送你去医务室。我摇摇头，撑着地面想站起来。打湿的刘海像海带一样挂在我眼前，根本看不清路。我一把将刘海撩起，摇摇晃晃地站起身。旁边围了很多人，人群一瞬间鸦雀无声。晚了一步救人的陆行耀刚爬上岸，越过人群，浑身湿淋淋地看向我，愣在了原地。我无心理会，转过身，人群自动让出一条通道。我失魂落魄地走出游泳馆，一路浑浑噩噩回到家。我脱掉所有衣服，将自己蜷缩进被子里，沉沉地睡了一觉。梦里，我置身在一间熟悉的花园，枕着一个人的腿，躺在秋千上。午后的阳光穿过绿树浓荫，温柔地洒在我身上，空气里弥漫着醉人的花香。我躲在一本摊开的书下，昏昏欲睡。上方一个熟悉的声音在说：“你想去的那个海岛，等这次项目结束，我们一起去吧。你不是一直想潜水看看珊瑚礁？我陪你一起。”我含糊地应了一声。那人无奈道：“这么困，抱你去床上睡吧。”我打起几分精神，拉下脸上的书：“没有，我听着呢。你要陪我去看珊瑚礁，说话算话。”逆着光，那人的五官融在光里。我在梦里努力睁大眼，仍然看不清他的样子。离我近一点，我说。他轻轻笑了，朝我俯下身来，吻住我的嘴唇。这个吻像吻在我的灵魂上，我浑身都在颤栗，一时间什么都忘了。迷乱中，我口齿不清地说：“你吃糖了吗？”一股薄荷味。我面色潮红的在温暖的被窝里醒来，发觉下身都湿透了。房间窗帘没拉，外面一片漆黑，已经是晚上了。我仰面躺在床上，望着天花板出神。系统，你醒了，还好吗？我嗯了一声。系统，你刚才回来的时候，钱维在后面跟了你一路。我漫不经心道：“是吗？”静了片刻，我问：“为什么我会失去记忆？”系统沉默良久，才开口道：“你第一次做任务的世界，男主好像很像你男朋友，他对你很冷淡，你眼睁睁看着他和女主在一起，非常痛苦，灵魂严重受损。我紧急把你带回主神空间修补，自作主张替你封存了一部分记忆。”我点点头，原来是这样。我开玩笑道：“我发完疯后轮到男主发疯，每个世界正常人的名额确实有限。”系统干巴巴的附和：“哈哈，确实。”我慢吞吞下床去洗澡，洗完后饥肠辘辘，冰箱里空荡荡的。我拿着钥匙准备出门，边走边问系统：“现实世界里所有人死后都会成为任务者吗？”系统答道：“不一定哦，每个人资质不同，有的人会失去记忆，改变容貌，成为某个小世界里的 NPC， 可能是不起眼的路人甲，也可能是主角。”我一怔：“是吗？”话音刚落，我推开院门，对面的路灯下站着一个人影，是钱维。钱维身上仍旧穿着白天那一身校服，衬衫湿了又干，皱巴巴的贴在身上，不修边幅的样子很不像平时的他。见我出来，他想走过来，身形晃了晃，好像要摔倒。我连忙过去扶了他一把，他反手抓住我的手，哑声道：“你要是再没点动静，我真会忍不住闯进去。”我抬头看他，那双眸子漆黑深邃的如同漩涡，其中连他本人都不知缘故的痛苦悲伤以及疯长的爱意，几乎要将我吸进去。我有些不知所措，匆忙撇开视线，不动声色地挣开他的手。我下意识想推推眼镜，手推了个空，这才记起眼镜估计掉在了泳池里。钱维轻笑了声：“你完蛋了，这会儿估计全校都知道你是个大帅哥了。”我看了他一眼，没接茬：“我没事，你回去吧。”我说。钱维静静看了我片刻，走上前，一手捧住我的脸，俯身压下来。他的气息骤然逼近，在他即将碰到我的嘴唇时，我偏过脸：“还想再挨我一脚吗？”我淡淡道。他保持那个姿势静了片刻，随后轻笑着松开我，
直起身，晚安，明天学校见。我嗯了一声，我看着他一瘸一拐的离开，折腾这大半天，他的腿伤明显加重了。明明只是个认识不久还性骚扰我的混蛋，看着他的背影，不知为何我心里有些发酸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早早起床上学，系统很意外，你可以休息一天的。我不想浪费时间，虽然知道可能性很小，我还是想尽力去找。这个世界有没有人像他？只要找到了，我们一定能认出彼此。据我分析，我的男朋友英俊又优秀，如果不是主角，至少也是分量很重的配角。这本书有哪些配角来着？我一边思索，一边快步朝公交车站走。半路有人叫我，阮云。我转过头，陆行耀从后面跑过来，你怎么这么走？差点错过了。我嗯了一声，下意识朝他身后看。你看什么？他问。没。我说，快走吧。车上空位很多，我和陆行耀坐在一起。昨天吓我一跳，你没事吧？他问。他好像一直都对我异乎寻常的关心。我转过脸，目不转睛地看着他，想从他身上找出一丝蛛丝马迹。陆行耀的脸在我的注视下渐渐红得快冒烟。他突然抬手一把捂住我的眼睛，扬怒道：别看了。我在他手心眨了眨眼，他立马被烫到一般缩回了手，然后红着一张俊脸，手足无措地瞪着我，完全一副纯情小处男的样子。我简直忍俊不禁。应该不是他，我那位男朋友在情事方面可是很大胆的。刚走进学校，我就感受到了周围人的瞩目。我嫌弃地让陆行耀离我远一点。你太惹眼了。陆行耀一脸无语地看着我。你真不知道现在什么情况是吧？他们看的是你。我意外地环顾四周，与我目光接触，不少人不好意思地移开视线。不是吧？我还顶着那个丑丑的发型呢。不过跟之前戴眼镜时相比，确实有些反差，大家有点意外吧？习惯了就好了。我低估了同学们的热情。早自习下后，教室外的走廊被堵得水泄不通，据说全是来参观我的。我去，这尼玛比论坛里说的还帅，顶着这种非主流发型都掩盖不住优越的五官，下颌线比我的人生规划都清晰，不敢想象头发全撩起来能帅成啥样。之前看他长得瘦瘦的像个弱鸡，现在看来完全是仙气飘飘的美少年啊！我为我之前说他普信道歉，长成这样看不上陆行耀也情有可原嘛。诸位，我好兴奋，有没有人磕阮云和陆行耀前为3P？后面他们就被忍无可忍的陆行耀赶走了。我坐在座位上看起来很平静，其实神智已经走了一会儿了。我问系统，你能告诉我到底扮演的是什么角色吗？系统沉默片刻，道：这是本万人迷马甲文，你是主角。我哦了一声，悬着的心彻底死了。上午最后一节数学课，数学老师举着一张卷子道：昨天收上来的竞赛卷只有1个人全对。我一边走神一边听着，突然发现他朝我看过来，莫名心头一跳。数学老师微笑着朝我道：阮云，满分，最后2道大题的解法非常漂亮，做得好。班里一片哇声。我满头问号的去拿卷子，看见上面不小心滴上的洗衣液，于是想起来是我那天洗陆行耀的 T 恤时随手答的。老师不遗余力的表扬我进步巨大，号召同学们向我学习，我尴尬的脚趾抠地。最后他说，省里的数学竞赛快开始了，你要不要找几个小伙伴一起参加？我本来准备拒绝，突然间灵机一动，改口道：好啊，老师，我去问问有谁愿意。我要找人组队参加竞赛的消息迅速传开，各个年级各个班不断有人来表明意向。人数太多，前桌女生崔瑶主动提出做我的经纪人。崔瑶非常郑重其事地借了一间社团活动室给我面试队友。我豪气干云，把这所学校最聪明的学生都叫来。崔瑶，传下去，阮云要学校里最聪明的学生做他的队友。系统无语，假公济私。被识破我一点都不心虚，忍气吞声那么久，我就不能任意妄为一回吗？系统，你要找的是男生，跟女生没关系吧？我摇摇手指，性别不能卡太死，万一呢？系统，我出了一道考题，只要答对就能成为我的队友。题目有点难，有人答不出来就去找帮手。一时间活动室外群英荟萃。活动室里，我刚刚婉拒了第32个候选人。门带上，陆行耀敲着二郎腿，啧了一声，真笨。崔瑶试探着问，你有解题思路？陆行耀理直气壮，没有，我的能力不在这里。崔瑶溺爱地看着他，你说的对。陆行耀看了我一眼，突然抱怨，好热啊，这空调怎么不给力？说着就解开了衬衫扣子，露出里面的白色 T 恤。崔瑶眼尖道，咦，这是你之前借给阮云那件吧？陆行耀不动声色直了直背，扇着衣领，漫不经心道，啊，是的，他亲手帮我洗的。说着暗暗瞟了我一眼。我正在苦恼题目是不是出的太难了，根本没注意他。男朋友这会儿才上高中，出大学的题是不是太为难他了？我问，年级前10都来过了吗？崔瑶过了眼名单，说，差不多，除了年级第1都来过了。年级第1是谁？钱维，他今天没来学校。我愣了下，是哦，他是学霸，可能是这所学校最聪明的人。我问陆行耀，他怎么了？陆行耀不情不愿的答，昨晚回去就发烧了，在家躺着呢。一旁的崔瑶无声尖叫，哦莫，我的 CP 同居了。我沉默片刻，点点头，那叫下一个吧。我说，说不定除了榜上有名的这些，学校里还潜伏着扫地僧呢。话音刚落，有人推门而入。崔瑶看清来人，倒抽一口凉气。我抬起头，就见钱维站在门口，脸上泛着病态的红，一双黑眸在黄昏的光影中又湿又亮，直直盯着我。心脏在胸腔里重重跳了2下。你怎么来了？我问。他淡淡一笑，声音阴哑，听说你在学校选妃，我怎么能错过？我一言不发地看着钱维。空气有片刻静寂。崔瑶的目光在我们之间来回2次，断然道，这位候选人请听题。
钱维看向他，崔瑶口条清晰地念了一遍题干，然后手一挥，限时10分钟，请作答。如果你需要的话，这里有纸笔。我看着钱维，他垂下眼，稍作思考，不到1分钟就报出一个答案。崔瑶睁大眼，回答正确。钱维微微一笑，那我能带走你们的主考官了吗？崔瑶看向我，我还在愣神，钱维走过来一把将我从座位上拉起，他的手和气息如同滚烫的岩浆，让我忍不住站立。现在你是我的了。一旁的陆行要噌地站起来，你他妈给我放手！钱维没理会，拉着我往门外走去。他受伤的腿还有些不良于行，我只是犹豫一瞬，便错过了拒绝的时机。走廊上的人自觉地让出一条道。天边盛大的橘色夕阳烂漫中泛着血色。梧桐树下，我挣开钱维的手。好了，有什么话就在这里说吧，还有人等着我。钱维转过身，垂眼目光沉沉地看着我。有我还不够，你还想找谁？我顿了顿，道：你不是我要找的人。钱维笑了。你要找谁？告诉我，也许我能帮上忙呢。他语气十分体贴，仿佛真心想要帮忙，我却隐隐感到危险。跟你说不清楚。我说着，转身就要离开。钱维一把拉住我，别走。我没回头，就听钱维低声说：阮云，我喜欢你，不是现在才喜欢，我好像几百万年前就喜欢上你了。我慢慢转过身，诧异地看着他。钱维喉结上下滚了滚，继续说：我从未和别人接过吻，那天吻你的时候，却好像曾经练习过了千百次，熟悉到已经成了我的本能。他是在为自己之前的唐突开脱吗？真是高明的说辞，不仅是渣男，还是高段位渣男。我沉默片刻，道：你烧得很厉害吗？都说胡话了。钱维摇摇头，握着我的手更紧了些。昨天看见你落水，我那一瞬间心跳几乎停止。站在你家门口的时候，看着暗着的窗口，我觉得悲伤的难以呼吸，就好像我曾经以这种方式失去过你。他说着，突然掉下2滴泪，滚烫的眼泪砸在我的手背上，烫得我浑身一颤。我怔怔地看着他，如果是演的，那他未免太敏锐，演技太好了。我将手从他手里抽出来，钱维眸光微颤，无言看我片刻，黯然收回手。抱歉，他哑着嗓子说，离我近一点。我说。他骤然抬眼，意外地看着我，却很谨慎的没有轻举妄动。我看了他几秒，上前一步，抬手攀上他的肩，微微踮脚吻了上去。钱维的眼睛倏然睁大，碰到他的唇的一刹那，我的灵魂剧烈战栗，大脑尖叫着抵达高潮。单方面的一吻结束，我软了手脚，脚步不稳的后退，难以置信地看着他。你是？钱维目光灼灼地望着我，不待我说完，上前一把搂住我，扣住我的后脑勺，重重吻下来。他的拥抱力道大得想要把我揉进骨血，我几乎要溺毙在他的吻里。意乱情迷中，系统音突兀地在上空响起来。第一，任务者0426与 NPC 钱维通过考验，即将为2位启动传送程序。我心下一惊，连忙让钱维先松开我。我望着天空隐现的金光，紧张地问系统：怎么回事？什么考验？你还有什么瞒着我吗？才刚找到男朋友，我害怕出现什么意外。系统道：别担心，这回没坑你。我把不明就里的钱维护在身后，不信任地道：你别想把他从我身边带走。系统语气幽怨：这位我确实带不走，主神都拿他没办法。我不解道：什么意思？系统道：你还记得你在第一个世界遇到的男主吗？那就是他。我愣住了。系统，你脱离那个世界后他就疯了，灵魂一路叛逃，彻底脱离了主神空间的掌控。你后来遇到的那些疯狗男主都是他的切片，虽然每一个切片都没有记忆，但爱你好像是他的本能。我转头看向钱维，他垂眼温柔地注视着我。我紧紧握住他的手，冷声对系统道：所以呢，你现在要送我们去啊？系统，回你们原来的世界，继续你们原来的生活。我一怔，狐疑道：你有这么好心？系统沉默片刻，感觉像是有点受伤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系统冷笑一声，随即道：你知道你俩一路干崩那么多世界，给我造成了多大的负面影响吗？我现在成了全主神空间业绩最差的系统，所有系统都在看我的笑话。要不是上面有要求，我恨不得一早就给你俩送走。天际的金光愈来愈盛，传送程序即将启动。我握住钱维的手，对他说：别怕，我们现在去个地方。去哪？回家。话音刚落，光芒一下扩张到整个空间，我几乎看不清身边的钱维，但我们紧紧相握的手确认着彼此的存在。我遗憾地想，都没来得及跟陆行耀他们道个别。系统，友情提示，一个世界的切片不止一个哦，到时候会全部回归本体。再见，我会想念你的。系统，呵呵，我才不会想念你，你简直就是我的黑历史。我微微笑了，在最后的时间里，我问系统，能告诉我考验的内容是什么吗？如果不通过，是不是会有惩罚？系统，主神设置的考验内容是，在没有任何提醒的情况下，你能认出他。如果失败，为了防止他再次逃脱，这个小世界会启动销毁程序，连同你一起。主神真可怕。系统，神的乐趣就是捉弄凡人啊，可你们之间的爱战胜了神呢。系统，这次是真的再见了。系统，要幸福啊。系统的声音逐渐飘渺，最后彻底沉寂。在睁开眼时，我发现自己躺在家中庭院里，熟悉的秋千架就伫立在不远处，身下是毛茸茸的绿草，阳光穿过绿树浓荫，温柔地洒在我身上。我转过头，旁边的男人长着记忆中的英俊面孔，像是感应到我的注视，他缓缓睁开眼，怔怔地看向我。亲爱的，我好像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梦。我发自真心地笑了，凑过去抱住他，他本能地紧紧回抱住我。都结束了。我说，我们还有一整个崭新的未来。晚安。